国内大案别遗忘，疯狂背后有凄凉，江湖李白来七里，群魔大典不寻常。了解人性，回归理性，控制本性，增加激情。接上集开始啊，1998年1月13号，高成勇是第四次抢劫杀人，结果还是分文没捞着。马上又过年了嘛，这次非常生气，赶紧就再来一单。1月19号这天，他到了白银市的汽车站附近要找目标。大约下午3点，然后他看见一个穿红衣服的一个女的，这女的拖着一个大皮箱在那块走路呢，看样子从汽车站嘛，应该是从外地刚回来。于是他就在后面就跟着啊，两个人相隔的距离是30米左右，一直跟到了水川路6号平房区。这个女的她名叫邓小慧啊，当年27岁，她就到这地方之后直接就进家了嘛。因为他们家是个平房，老高呢是离着30米左右嘛，在后面他只看着这个女的是进了大门啊，而这个就院子里面那里屋啊房门他是怎么进去的，是拿钥匙开的还是推门啊敲门进去的，这些他没看见，他不清楚。这就意味着他不知道屋里面是否还有别人，有没有男的什么的。可是他还想抢一把啊，为了稳定这情绪呢，这货又去了旁边的一个厕所方便了一下，然后感觉这没压力了啊，再次返回门前。这回呢他是敲门，假如说这一敲门出来男的了，那么呢他就可以装作是问路啊，你好，北京路在哪儿？人说这没有北京路，你整错了吧，赶紧走啊，那就不好意思走人呗啊，无所谓，他就用的是这招。当当当敲门之后，出来开门的是邓小慧啊。可是没等高成勇说话呢，这个女的张口就说，你是来找我老公的吧？老高啊，一点头啊，他就被迎进了屋里面。然后呢他就往那个沙发上面就这么一坐啊，也不吱声，那再往那边一杵。接着家里边那个座机就响了，邓小慧接起来一听啊，这是她老公的表弟打过来的，简单的说了几句话然后挂掉嘛。接着她赶紧给自己老公就用电话嘛啊，给他打了一个传呼，告诉他速回话。完后啊，邓小慧她是自己坐在那个桌子旁边，在那块摆扑克啊，在那自己玩。高成勇呢依然就是坐在沙发上就不动啊，他也不说话，直播就在那块听了。大约3分钟之后，那座机又响了。就在响的那一瞬间，老高啊，他内心是非常的紧张，他想了很多东西啊，就这个电话一定是这女的她老公打过来的。如果这女的接了，那肯定他会在电话里说家里来人找你了，然后那边电话那边肯定就得问谁呀，他叫什么呀啊，然后就得问他是不是露馅了吗？那么现在动不动手呢？啊，还是过一会儿再说，或者是转身就跑了。就这一瞬间呢，就是电话一响，这一两秒钟时间，他脑子里就想这么多东西，在这块进行这个思想斗争。电话响了嘛，这个女的起过身来就要去接电话去。这时候呢，高成勇呼的一下就站起来啊，他右手啪就把这刀子就抽出了一弹，然后冲过去，左手一把给这个邓小慧上去就给他推开了。我不是来找你老公的，我来要点钱。邓小慧稳定了一下啊，赶紧就尖叫着往外跑啊。那老高紧跟着几步就追了上去啊，过去了，一只手夸就捂着他嘴巴，另一只手在他身上就哐哐哐就乱捅一气。最终这个邓小慧他是身中了10几刀死的。完后这高成勇还是关上门然后开始翻钱吧，结果又是一分钱没找着。你说他这是点儿背呀、啊、还是自己笨呢？事后这警方勘察现场嘛，发现啊，就他坐的那个沙发那个垫子底下有360块钱啊，他就没找着。可想而知那高成勇一定又是气得不行啊，他先是把这个尸体威胁了一番，然后他看到哎，邓小慧手上戴了一个金戒指，就给撸下来拿走了。这个戒指啊重量是5克，十几天之后呢，让他在白银市的大市场南口啊，30块钱就给卖了。连续两个案子，搞得白银市啊是人心惶惶啊，还是就马上要过年了嘛，
警方啊也是加大力度进行排查，所以呢高成勇就很消停，他就没敢再出手。但是目前他做什么工作呢？你总不能天天在家待着吧，是吧？答案是啊，他在白银市的胜利街货场打零工。要知道这个胜利街距离1月13号那起案子的地点是很近的啊，他就来回的啊，就坐车啊，从这块儿就回青城啊，真就给你躲过排查了。我们不得不承认啊，这运气也就爆棚，消停了半年又出手了。不过这一次跟以前是有点不一样啊，虽然他潜意识里面就告诉自己啊，我这个出去作案的，我的目的是挣钱去，但是这次呢还掺杂了一些别的感觉，那就是啊，就我在挣钱的同时我顺便得杀一个人呢，哎，有点上瘾了。对于他这个现象啊，咱们最后再说啊，我们接着他的感觉走啊。那么请问你感觉去哪里呢？嗯，他轻松地回答你，老地方。我们可不是在这块开玩笑呢，这次他去的地方就是4年前他作案的同一个地点，白银市供电局家属楼。就算18年之后他落网，他依然会记得每个细节。你说他能忘了4年前这个地方吗？绝不可能。但是他的胆子啊就这么大，又来了。1998年7月30号下午2点左右，他到了这个楼的4层啊，看见一个屋子的门呢，这个门没有那个锁头在外面锁着，那时候就是门都是外面就挂那么一个锁头，没有锁着，那么就是家里面有人了，于是直接推门而入。都啊，我们得打住一下，直接推门而入，为啥这么仗义呢？直接就进呢？据后来他交代啊，作案之前他就琢磨过了，说这个家属楼里面白天要是有人的话，一般啊都是女的自己在家，因为男的这个时间都出去干活去了，上班去了。这也是他根据在白银市啊长期活动得出来的经验。如果是女的自己在家，那进去就 OK 了嘛，是吧？可是他没有说啊，说万一那屋里真就有个男的怎么办呢？啊，其实虽然他没说吧，这很简单，他撒谎说：“哎呦，不好意思，我走错了。”啊，或者说我找谁谁谁啊，编个理由就完了吗？人就说我找人找错了，你还能上去给人 K 一顿啊，给抓起来是吧？然而呢，这次进屋之后啊，既没有男人也没有女人，而是只有一个7岁的小女孩，她叫姚丽丽。老高啊有点小意外，可是这个女孩却不意外，张口就问：“叔叔，你是来找我爸爸妈妈的吗？”老高一听赶紧点头：“啊，对，我就是你爸爸妈妈的同事啊。”然后他自己找个椅子就把那块儿就坐下来，还是那么孤独沉默的坐了几分钟之后，他突然就起身：“哎，你家里面的钱放哪儿了？”那小丽丽说：“我家没有钱。”老高生气了啊：“你不说我揍你！”小孩就说：“啊，你是坏人啊，我要喊人了。”那老高最怕你喊了啊，他一扭头看见床上啊有一根皮带啊，给他抓起来之后，上去几下就把这小女孩就给勒死了。完后呢，依然是进行了，也依然没有找到什么钱，但是他感觉有点渴了，刚才折腾的累的嘛，正好啊，他看见这家里面有点茶叶，顺手呢他就泡了一杯茶，然后他竟然还是两个手捧着给干了。我们都知道啊，在没破案之前呢，就这杯茶啊，更是让人都猜错了方向，几乎是人人都觉得说肯定这茶是那个小女孩给凶手泡的。你说哪有这案犯他作案之后还自己泡茶喝的，那耽误时间不说，你还有那心情是不是啊？都着急就作案赶紧跑呢。所以说呀，正常推测这个凶手应该是跟姚家很熟悉，这女孩才给他泡的茶。谁寻思到这老高他就这么随意呢？也更说明啊，他压根就没什么反侦查思想，纯属于就是随意发挥啊。
最后他是把那小女孩的尸体啊就放进了衣柜里面，然后他就跑了。到现在杀了六个人了吧，一分钱没弄着啊，金戒指倒是弄了一个，就卖了30。那么别的不说，光是这六次那来回的路费也不止30了吧啊。按理说呢，这绝对是一个赔钱的活啊，还冒着掉脑袋的风险，相当不值了。可是他为啥还要继续做下去呢？是没皮没脸不长记性吗？他的理由啊依然是想抢劫啊，必须得挣钱。可是他潜意识里面啊还是隐隐约约的想杀人啊，否则这心里面就有点痒痒，就和莫名其妙的有一股冲动。于是1998年11月30号再次出手，早晨7点到的白银啊，上午10点呢在这个建安十字路口选定了一个目标，这女的叫崔娜娜，当年23岁。这女的她是走路回家嘛，然后老高他又在后面就远远的跟着，都是这个套路啊。小娜她的家呀是在这个氟化盐工厂的家属院，也是个楼房。老高呢他在下面就听啊，在那个楼跟到楼梯口的时候，他就听这个姚娜呢砰砰砰上了2楼之后就掏钥匙开门啊，然后他就原地不动啊，他就在那块就竖着耳朵就仔细听啊。他听到这女的开完门进屋之后当当在那块换皮鞋还有放东西的声音了，但是没有听到说话的声音。他就很高兴啊，这家里面没别人吗啊。然后这时候他有点兴奋哦，什么意思呢？就是哎呀这要杀人了，就这感觉啊。于是这次呢他直接从这个1楼走上了4楼，没什么特别的想法啊，就是先溜达溜达，这个不急啊。走到4楼之后再下到2楼，然后抬手敲门啊，刚这么一敲发现那门就裂开了一条缝，原来在里面根本就没扣上。那咱们也得说呀，你看这些受害人啊确实就非常的粗心大意。老高一看这门裂开缝，一看这效果，直接就推门而入啊，然后他在里面把那门咔再这么反锁。环视一下啊，现在的位置呢他是在客厅，然后那边有一个卧室啊，于是就走过去吧。到了那卧室门口往里面一看，崔娜呢她在那个窗口正往外面看呢，往外面不知道看啥呢。突然这个女的她就感觉到后面有人啊，就回头一看，丈夫就问，哎你怎么进来呢？高成勇很自然的说，我一推门就进来了。这小娜一听好像有点懂了，说啊你找我父亲的吧啊，来来来快快坐下。她也就给当成说她是家里面的熟人过来了。你看人找上门了，不认识的话能找上门来吗？对不对哈？老高往那块一坐，哎，这小娜呢给他泡了一杯茶，哎，这个是那啥，是给他泡的。然后就泡，跟他告诉他说自己的父母出去看房子去了，一会儿就回来，别着急啊，你在这等吧。可是高成勇听了之后，他又开始在那犹豫，一会儿就回来，那么杀还是不杀呢？啊？啊，到底杀不杀呢？他越想啊就越紧张，然后身体呢就不由自主的就在那会儿就发抖。小娜看见之后就说，哎你是不是冷啊？啊你看那时候也11月底了嘛。老高就点点头啊，小娜就过来用那个暖水壶啊就给他继续加热水，喝点热水缓了一会儿，哎呀他觉得自己真定了。于是就站起身掏出那小袋儿，我不是来找你爸的啊，我来要点钱。依然是那种讲道理有素质的抢劫方式啊。崔娜呢稍微这么一愣，接下来呢他跟别人的反应啊就是一样啊，尖叫一声撒腿就跑啊。高成勇赶紧冲上去啊，一把给他揪住啊，夸夸乱捅一气。事后检测，这个女的身上一共有22处刀伤。高成勇杀完她之后，那首先就是找钱。当他打开了那个抽屉，这么打开之后啊，一下子惊呆了。钱，我他妈终于见到钱了！多少巨款呢？哼，一张大50啊，明晃晃的就摆在那儿。
这哥们赶紧刷下就揣兜了啊！真的娘的不容易，从1988年开始作案，10年了，这是头一次见到 money。按理说啊，钱也实现了，人也杀了，你赶紧走吧。不的啊，他回头啊又开始残害尸体了。他用那刀子割走了小娜的双手、双乳、双耳还有下阴。理由是什么呢？还是为了出气，因为这女的刚才使劲在那喊了嘛。那么我们不仅要问，为啥人家一喊他就生气呢？啊，我估计啊，高春勇他是觉得对方看不起自己啊。你看他拿着刀啊，竟然不好使啊，人能不生气吗？嗯，这哥们啊，他以前有一个经历，早在1990年的时候，他是带着老婆去那个舞厅里面跳舞去，这个过程就跟一个小子跟一小伙啊起了矛盾，然后那家伙呢掏出刀啊，就往他大腿夸夸捅了两刀。他当时就是没敢动手，也没敢吱声，就在那块一站一杵啊。为啥呢？好使呗，哈、哎，有刀那玩意儿你能惹得起吗？那怎么的？现在换成自己拿刀就不管用了呢？好吧，一拿刀，人家要么就跟他厮打，要么就嗷喊，要么就跑了，是不是？他不生气才怪呢。残害了尸体之后，他还拿走了崔娜娜的一本相册，然后出门呢，徒步走到了通达饭店。再坐车到了水川镇，下车之后呢，走路过的那个黄河吊桥，就是图片中这个地方啊。在桥上面呢，他把那个刀啊，还有割下来那个尸体那些零件啊，都就是扔到河里面了啊。那个相册他没有扔，到了对岸之后呢，找了一个没有人的地方，然后坐下来就慢慢在那块欣赏照片啊。看了半天之后，把这个相册啊一把火给烧了。他欣赏这个照片的心态，应该是觉得有一种成就感吧。什么意思呢？就看，哎呀，这个女的啊，之前啊，在之前她还活在人间，她都干过这么事儿，是我给她杀的，我让她从这个人间离开了，她是有这种成就感的。至少可以说明她做完这案子之后啊，心态比较放松。98年连续做了4个案子啊，这也是她最疯狂的一年。警方呢肯定是查的比较紧，所以啊这次就不敢再动了。但是这里面有一个非常关键的问题啊，他待在什么地方，每天他在做什么，这块啊就公开的信息非常少，基本上就是都没有。实际上这次他就是原地没动，他在青城老家那块住呢啊，然后他就是去白银市打零工。干什么呢？比如说是装卸啊、搬运之类的，就这种苦力，反正是没有固定的职业啊。那么有人肯定会问啊，警方使劲的查，他既然就是说在这白银和这两地在这流窜，为什么那么查就没有查到他呢？原因是啊，警方虽然是大面积的采集指纹嘛，可也不能说满大街你逮谁过来都采呀，见着一个男的过来然后就给我采下指纹，是不是哈？他们的方式啊，主要就是针对那些有住所的人啊，不管你是本地的还是外地的，这片不管是平房还是小区啊，这小区这栋楼这里的都有谁啊，把那个户主都给查出来，然后符合这年龄段的人都去那个采集指纹，就是按你住的地方来啊，不管你租房子还是自己的，这样按区域来。但是他不在这住啊，他白天在这干活，晚上他回去了，是不是啊？就这么的就没查着他们。老高啊，他也就是稀里糊涂的这么躲过去啊。他感觉啊，就是白银，假如说最近呢查的比较紧呢、啊，然后他就在家眯几天，然后等着风平浪静了，他再去打工去。就这么消停的到了2000年的11月19号，晚上睡觉的时候呢，他莫名其妙的感觉有点寂寞难耐了，就是很想杀一个人，如果不杀的话，哎，非常难受。怎么说呢？比如啊，就是直播的时候啊，我就跟大家说，我说哎呀，这一到周六啊，我这身体就有反应了，就身体就告诉我晚上开播。
就那种啊，浑身上下都会告诉你自己是一个很强烈的信号。不过这个问题啊，咱们还是放到后面来进行解释啊。接着说他晚上寂寞难耐嘛，又加上这两年来啊，那个风头是就是风声早就已经过去了，所以这哥们呢，第二天一大早他就干到了白银市。上午10点，他去了棉纺厂的平房家属区，这个地方住的都是他们厂子里的职工，因为这个厂子家属楼不够住，或者说啊，或者谁还没有那个没有资格分到楼房，就先给这个人啊，就安排到这片平房暂住着。高成勇在这片溜达一圈之后，他就听到一个房子里面有女人和小孩的声音，想了想呢，那就进去看看去，是吧？推门进去之后，就看见了一个女的，这女的她叫罗红霞，当年28岁啊，带着一个2岁的女娃娃，再就没别人了。于是他还是那个套路，就掏出刀子来点钱。罗红霞她这个反应啊，比别的女人差点啊，就是只是没有那么强烈而已。他就跟他说，他说我家没钱，你赶紧走吧。这样的话呢，老高就没有直接开杀，而是冲上去呢，说我把你给反绑起来，你不要乱弄啊。没想到就绑的时候，这个女的就拼命在那块儿就喊叫。老高呢就顺手就抓起了一件衣服，然后就堵住他的嘴巴，然后开始就拉手，使劲的在那啪呛，呛了一会儿，他以为是给掐死了，然后就开始呻吟啊。完事后呢，就赶紧找钱吧，结果啊，又是一分钱没找着。不过啊，他都习惯了啊，很正常，咱们也都习惯了，是吧？没钱不要紧，赶紧看看有没有金戒指。搁了一扒拉，哎，还真有一个，赶紧美滋滋的给撸下来，是吧？往这一揣，这趟啊，就算没白玩。接着他又感觉，他说可能刚才没掐死吧，于是他掏出刀子，在这脖子上就狠狠的就抹了一下。想了想呢，他又把这尸体的两只手也给割了下来。这个动作也是没什么特别的想法，就是割着玩呗，啊，还随意性的。可是当他把这个割完那两只手，他就找了塑料袋往里放的时候嘛，啊，没想到那个2岁的那个女娃娃啊，就咋吧咋吧就跑过来。小孩啊，刚才就一直看着呢，看着他割什么割手什么的啊。那时候这小孩是被吓愣住了，他不知道怎么回事，现在他好像就懂了，就过来啊，拉住他妈妈那个尸体的衣服，就那哇哇哭啊。这可怎么办呢？2岁的小孩杀还是不杀呢？高成勇在那块简单的想了想，他觉得也太小了，不用担心他会说出去。于是他就把这个小孩就抱起来，然后放到了床上，在那个关门走人。咱们说啊，这要是换成卞矿或者彭苗记，那小孩肯定没戏了。回头那个金戒指让他去大市场50块钱给卖了。不过他是没有想到，这次作案的地方呢，6年之后他会带着家人再次过来，愉快的在这附近生活7年之久。那是后话啊，眼前就暂时开始休息吧。可是没过多长时间，这小子呢又坐不住了啊，就还得杀一个玩玩。他就是玩的心态啊，反正也安全是吧，你抓不着他呀。大约是2001年1月下旬到2月初的一天，啊，那时候就正是过年呢，是过年的那个期间，高成勇他再次跑到了白银市，可能他觉得这过年的时候更容易下手吧，是吧？过年可能警察呀什么的都休息呀，然后他盯上了一个女的，具体位置不详，肯定是白银市了啊，也是早上的时候，他就跟在那个女的后面，等对方刚一打开门的时候。这一开门嘛，他就突然在后面就冲上脚，一下就把那人就给推进了屋里面，啊！可是这次出现了差错，那个女的本来就是有所提防，在路上的时候，她就感觉哦，这后面怎么好像有个男的一直就跟着自己呢？就感觉好像是跟踪她，所以哦，当她被推进屋的那个一瞬间。他的左手飞快来了一个乌龙摆尾啊，紧接着
回过身来再来了一个双龙出海呀，就这一下子把那老高反给推了出去。然后这女的没完呢，她就用出了关键性的一招，叫关门气死猴啊，顺手把那门咔一关啊，一插，再这么一顶住啊，哎，你进不来啊，我气死你。话说呀，关门这招太好使了，还记得以前咱们讲张思维那个案子吗？那个女孩就是第一时间把门关上，然后救了自己的命啊。还有北京就赵连荣那个案子，其中他们那八个受害人里边有一个女的，她是打电话求救嘛，可是她打电话时候，那赵连荣都跑出来，偏偏她就不关那个门，结果被大荣子就返回来一把她给杀了。其实这都教训啊。这边咔关上门之后，老高啥反应？他没有跑，他是去了那个就这家哦，那个窗户边上，然后在那窗户就往里面瞅，看见那女的，那女的在那个那门那块还把着呢，一看窗户，他看见这女的，然后发现他了嘛，他不停的冷笑，就这样，可能他的想法就是啊，小样的挺有能耐呀啊。他的笑啊给那女的吓完了，赶紧给他老公打电话。等这个男的回家之后，那男的说路上我没看人呢，没看窗口人呢啊。进家门之后，这高成勇竟然又出现在了窗户外面。他根本就没跑远，他一直就在附近藏着。这次还是他又隔着那个窗户不停在那儿冷笑。不，你说这多膈应人呢，是不是啊？换谁碰见了这都受不了。屋里那俩人啊赶紧就打电话报警，然后高成勇呢才慢悠悠的离开。路上啊，他就跟那个就赶过来那个警察嘛，警察接到报警过来就跟他们擦肩而过，可那警察也不知道他是谁，就路人就过去了嘛，就这么就给溜下了。事后呢，根据那两个人的回忆，警方的专家画了三个模拟画像啊，这就是咱们熟知的这张图片。这次啊也是高成勇他唯一的一次被人看到，说白了呢，这还是他自找的啊！来来回回的就在人窗户那块儿就在那嘚瑟，也充分说明这厮啊毫不在乎，就纯粹的在那块玩呢。十多年了，一直没被抓着，他是非常的自信啊。这次这不是没有做成吗？啊，三个多月之后他又想作案了。5月22号上午9点半，他跑到了白银市的三角花园平房区寻找目标，在这块儿。这个地名前面咱们就提到过，他是又来了，但是在这儿呢没有合适的，于是他就换到了毛巾厂那个十字路口，在这块发现了一个女的，她叫张雅静，当年28岁，是一个护士啊，她住在水川路28号楼，位于就是农委大院里面。高成勇还是就是远远的跟着嘛，啊，跟着她进了单元之后就一直上楼。张雅静啊，他们家是在顶楼，他那个打开房门之后呢，就被这高成勇在后面啊就一把就给推进去了，然后那房门咔一关，接着他又是一模一样的套路啊，就拿出小刀来要钱。然而呢，这次不一样了，这个张雅静非常的配合啊，就说我家没钱啊，老高说那我就把你捆上，然后我自己找，我不信啊。然后这女的就乖乖的让他捆了啊，没有反抗。那么高成勇就是既然这样的话，他就应该觉得现在自己很好使了吧，啊，就不要再杀人了吧。他随后呢就先把这个女的给强奸了，然后啊就满屋子开始翻钱，结果这次啊又是意外的惊喜，找到2张10块的。哎呀，这就不错了啊，虽然吧他每次都号称是来抢劫的，动不动就连路费都赚不回来，是吧？20块钱行了，可以了，还能吃顿饭呢。然后咱们就看啊，你说人家也没反抗，你还拿到巨款了，是不是就应该放下屠刀了？不是啊，临走之前，他看见那个女的在床上就那么挣扎嘛，哈，也没有多想，走过来之后啊，他右手拿着刀，在这个脖子上啊，是右手就这么拿着的刀，不是往上啊，往下这么的。从右往前在脖子这么狠狠这么一搂啊，完后呢在这个肚子上啊后背哗哗哗又乱捅了这么十几下，
然后再解下那个就是捆他用的那个绳子，他担心这个绳子也会成为证据啊，啊，就把这个绳子解了揣走了。然后呢，他同时又拿走了张雅静的一条新皮带，还有一本影集，啊，回头看了一眼，发现这个女的好像还有一口气儿啊。不过呢，他觉得这也活不了了，就懒得再管你，出门走人。那不要忘了一个事情啊，张雅静她是个护士，她是懂得如何自救。高成勇走之后，他自己用手啊就这么掐着脖子的伤口，那个刀把脖子那个气管都割开了，掐着伤口，第一呢是为了止血，第二是他为了能够发声啊。虽然这个气管都割破了嘛，但是他就这么做啊，还是能就勉强撑下的。他这样的就爬到了那个电话机旁边，先是就打那个110报警啊，往后呢又给自己老公打电话。可是后来把他送到了医院之后啊，已经晚了。这个女的勉强就说出了几个字儿，是长发本地人，然后她就死了。这可是很重要的信息呀，本地人啊。所以说呀，这个就排查的重点，把那个排查的重点啊放在白银本地是没毛病的。可是谁也没有想到，就在第二天，老高又做了一起。原因是什么呢？就是5月22号这天，他离开现场之后啊，他在路上他突发奇想，他说以往大家都认为我会隔一段时间再做，而这次呢，我要是连着做，你们绝对想不到啊。这也就勉强算是他跟警方就是斗智的一次吧。出于这个想法，第二天5月23号上午，他再次来到了白银市，中午11点左右到了白银区的凯鸿楼宾馆下面。这个宾馆当前还在哦，我们不知道跟当时的差别有多大，但至少呢，当时它肯定也是个宾馆，是吧？你说奔这个宾馆这里面的住客下手，可以说他胆儿挺大呀，宾馆上是人挺多的。到了三楼之后，他就听到一个房间里面在那块放流行歌曲呢，又听了一会儿，这房间里面没有说话的声音，于是他就过去这么敲门。过来开门的是一个女的，她叫常雪，当年21岁，她是这个宾馆的服务人员哦，她是在这个房间里面就休息呢。高振勇看见这门开了吗，还是个女的，然后直接就这么硬闯了进去啊，还是老路子，就拿出刀来要钱啊，然后呢还是要求我给你绑上，我自己找。结果这个女的强烈的反抗，就跟他就死磕到底了，啊！这高成勇啊，就是拿那个刀乱捅乱打，然后那女的就玩命的厮打喊叫，就真拼了啊！两个人就这么激烈的搏斗了好几分钟啊，最终长雪还是被杀死了。可是你说也奇怪，说打得那么狠，声音也非常的大，竟然就没有一个人听着。高成勇一共是捅了他50多刀啊！身上都快扎烂了。完后呢，在这个房间里面依然是没找到一分钱啊。不过啊，他也就是担心有人听见嘛，临走的时候他就是啊，在那个门关上了嘛，他趴门那块听了听外面有没有动静，有没有人说话或走路的声音，感觉没事之后啊，他才开门出去。然后在二层，从三层啊下到二层那个洗手间，把手上那个血呀、啊、什么都洗干净了。你说就这个路上被人看着怎么办？是不是哈？洗干净之后嘛，就大方大量的走人了。虽然这个案子啊暂时没有破，但是呢很不一样，因为就搏斗的太过激烈，让他感觉啊有点力不从心。后来他交代嘛，说对打的时候，好几次他都感觉就自己有点控制不住局面了。他是1964年出生的，这时候37岁啊、哦。关键是他平时总干的力气活呀，他总这个搬运工的扛东西什么的，他也不知道咋回事啊，反正这个体力就是不行了。后面的事啊咱们下集再讲，本集结束。关注微信公众号江湖李白，这里的东西贼好看。